今这时候到去那时候，多个3个2个豆腐是没啥问题。一年长点，一年长点就行了，是不是啊？就长到80年长多少？那还是很多人吃到了呗，是不是？大豆腐欢迎你的光临。啥有劲儿？哎，这往下掉就没劲儿了。哎，扫码瞅一眼就行。哎，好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欢迎你的光临。你看走道的，你看这朋友之间就是出去溜达，有的朋友人家没吃过的，人就说这豆腐好吃，他要不好吃那哎呀，他家豆腐那回我买过，可难吃了，他得这么说，对不对？来这个行不行，杨妈？就跟你们在我直播间买似的，你们当地的豆腐要是不好吃的情况下，你吃住还缺一块啊？多半呗。你要吃住了，你得给他介绍。你说我搁那谁直播间买那一块豆腐，哎呀，买一单豆腐，那豆腐吃着可好吃了。3.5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欢迎。或者你们亲戚朋友，或者你们亲戚朋友上你家串门去了，你给他炖块豆腐。哎呦，那回搁谁家买块豆腐，冻豆腐，你们尝尝，是不是啊？是这种感觉，对不对？可新鲜了，可稀奇了，对不对？必须让他们是这种状态，要不然你生意啊，你来这块行不行，姐？我要中间，一撇边的。你要中间的还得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。你要这一撇边的吧，现在就能拿。我演那。你来一块是吧？来哪块？哎，你来俩去。哎。都一样玩意儿。纯卤水大豆腐欢迎你的光临。哎，好。明哲纯卤水小会儿我给你掏袋了。欢迎你的光临。走过劲儿了。哎，好。来一块儿，美女。来这行吗？行。好。哎，你去。嗯，你来一块儿，大哥。对，来一块。哎。大豆腐。哎。哎，谢谢。哎，你来一块儿，大哥。我来，大娘来。哎。微信收款3.5元，微信收款4.4元。这豆腐，这豆腐我一捡呢，这豆腐成他妈漂亮，太漂亮。不能再好了，这豆腐就是我告诉你，不能再好了。是老嫩度啊，哎呀，太他妈漂亮！不是我夸我这玩意儿，太漂亮。加一块豆腐大姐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欢迎你的光临。微信收款3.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欢迎。这事儿我一点儿不夸我这玩意儿。3块5，大豆3块5。啊，我去整点豆腐去，我去拽点豆腐去啊，老铁们啊。